我要跟大家宣布一件事情，就是从今天开始，我不会再拍 YouTube 影片，我要开始去卖牛肉面。没有骗你们的啦，对，我们要来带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因为之前我们跟大家介绍这个牛邑馆的牛肉面，这个真的是我吃过最好吃的牛肉，所以我才会一直推荐，一直推荐，一直推荐。但是呢，之前的推荐了，各位不要误会，我全部都不是业配，真的都是我真心推荐的。那因为这样子推荐的关系，所以牛邑馆的老板呢就说，我们有很多粉丝跑来这边吃啊，那都问说，哎，那不然这样子有很多外县市的朋友们吃不到他们的东西，不然就要专程来台北吃，是不是有可能做这个冷冻包，然后呢做团购的方式？所以我也答应了。所以今天最主要是要来带大家看，就是牛邑馆呢，我们要跟他合作这个最好吃的，它的剑心的部分，还有它的金包肉的部分的红烧牛肉面是怎么样做起来的。然后还有在整个包装的过程呢，想说介绍给大家看。同时呢，透过这支影片的下方呢有连结，如果你们要团购的朋友们要赶快，因为我们的团购数量很少，因为他们的每天的数量就只供门市而已，他们没有多余的人手可以做网络购物，所以呢我们的初期的数量真的不多。那卖完之后第二批可能就要再讨论，好不好？那我们进去看一看，走。然后这家店是他们的旗舰店新开的，这里是八德路二段的284号，走，我们进来看一下。哎，各位看一下，我没有来，我不知道他们这一边的餐厅有麻辣干拌面，然后还有咖喱牛肉面、麻辣干拌面、麻辣牛肉面、太极牛肉面。不过因为我们刚开始初期的团购呢，只做红烧的牛肉面。那等一下我们拜访这家店的店长，然后让大家知道说啊，那牛肉是怎么处理的。那之前的影片虽然有讲过，不过我们今天再看一次。好，现在要切剑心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让这个阿凯给我们示范一下金包肉的部分到底是哪一个部分。 OK， 其实金包肉的部分它没有限制在哪一个部位的腱子肉。对，原因它本身其实金包肉这个东西它是来自于各部位的腱子肉的腱头。对，只是说一般其他店家它并不会特别这个部分去做取材，然后做另外的烹饪这样子。那我们以金包肉来讲，我们都会取，比如说这个剑心的前面的部分，这个有可能可以当金包肉的，对不对？就是要看它的筋量的部分，然后再来决定我们能不能取下来。那这个是没有问题的，一看就知道没问题，因为那个筋有一半裸露在外面。那如果第一次在切的时候，我们通常都是会先过磅。过磅。对。我们现在讲解一下，我们每一包的这个肉呢，里面的重量呢是100公克。对对对对。所以金包肉也是100公克，然后，金包肉是一包是170克。对，其实算是非常的多。好，但是我们是非卖品。对，因为它的取材就是有它的限制。对对对对，没有办法量产。但是剑心就是100公克。对。哇塞，好大一块啊！对，可以稍微看一下，就是这一块，这块就是金包肉。对，这块就是金包肉。但是你看，这样一颗剑心就只有这样一颗啊。对，那这边刚好就是4块。四块，因为170克扣掉前面这一块筋头的话，对，就可以做一碗。哇塞，你看我们的肉切到那么厚，你看这个肉大概这应该有1.2公分的吧，差不多1公分的。对，应该这厚度应该有一公分到1.2公分。然后这个时候就补上去是100克。哇，好准哦。对，103。对，103公克。等一下我们要包装，我们就要出货，因为我们已经有一些订单了，今天要把它出货。对对，好。Won't you do me a favor? Won't you hit me up, baby?
这可以做金包肉了，对不对？这里，这个还不是啊，这个还不是啊，那个、这个太少了。这个，哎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。般筋跟肉的比例大概差多少？以我们一般剑心去取筋包肉的话，是刚好各半，各半五比五。对，那如果最完美的筋包肉的话，是板腱的筋包肉，它的筋跟肉的比例会是7:3。7:3哦。对，这筋是七，肉是三啊。对，筋是七、哦，肉是三。那吃起来整个感觉像吃胶，好像有胶质的感觉。对、嗯，它吃起来就是整口吃下去，很像在吃炖过的牛排。哦，就是吃完之后就会化开，对，化开这样子，对，然后就觉得越吃越顺，对，然后整个肉都是满满的肉味这样子。所以我在你们店里吃了2年，不曾经点过剑心，全都点筋包肉。对啊。那现在我们肉切完了，汤也弄好了，面也准备好了，我们现在包装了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包装是怎么包装出货。好 ，Go。好，我们先示范一下，现在我们要装这个七袋入了，也就是6包这个剑心，然后一包是筋包肉的。然后这个是七袋装的这个箱子，所以我们全部用冷冻的方式，然后刚好可以装七包。对，这个全部都已经封好了啦，就是每一袋里面都用这个耐高温的这个塑胶袋装起来之后，里面还有就是3份，然后再包成一袋这样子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把它装进去。然后这个最重要的这一袋给大家看，这一袋就是筋包肉，这一袋没有卖，就是不单独卖了。你要筋包肉的，你就必须要连同这个，就是一次买这种，整组的，它有附一份筋包肉在里面。好，来，所以这个是谁的？这是真的要出货的，这个是我们的来自高雄的前金区的黄先生。黄先生。对，黄先生。OK， 这是他买的。好 ，OK， 所以我们今天就可以帮他寄出去了。好。我们刚拍完了，对不对？现在终于可以吃饭了。现在给大家看，这一碗是清炖的。那我们现在团购的是红烧，之后也会有清炖的。看筋包肉哦，你看多软，筷子一掐就切成两半了。你看，超好吃。啊，太棒了！快点抢，拜拜。哎 ，Make it， 庆祝我们的那个 podcast 开始。那什么是 podcast？ podcast， 其实我也不知道。欢迎收听《男人头壳秀》。是有穿衣服还是没穿衣服？就是看要穿不穿都有不一样价格。